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Our reading titled, Called and Equipped by God, was written by Karen Huang. Your job for the International Book Expo, my boss informed me, is to organize an on-site radio broadcast. I felt fear because this was new territory for me. God, I've never done anything like this, I prayed. Please help me. God provided resources and people to guide me, experienced technicians and broadcasters, plus reminders during the expo of details I'd overlooked. In retrospect, I know that the broadcast went well because He knew what was needed and prompted me to use the skills He'd already given me. When God calls us to a task, He also equips us for it. In Exodus chapter 31, when he assigned Bezalel to work on the tabernacle, Bezalel was already a skilled craftsman. God further equipped him by filling him with his spirit and with wisdom, understanding, knowledge, and all kinds of skills. God also gave him an assistant in Aholiab, as well as a skilled workforce. With his enablement, the team designed and made the tent, its furnishings, and the priest's garments. These were instrumental in the Israelites' proper worship of God. Bezalel means in the shadow or protection of God. The craftsman worked on the project of a lifetime under God's protection, power, and provision. Let's courageously obey his prompting as we carry out a task to completion. He knows what we need and how and when to give it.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Exodus chapter 31, verses 1 through 11. Then the Lord said to Moses, "See, I have chosen Bezalel, son of Uri, the son of Hur, of the tribe of Judah, and I have filled him with the Spirit of God, with wisdom, with understanding, with knowledge, and with all kinds of skills, to make artistic designs for work in gold, silver, and bronze, to cut and set stones, to work in wood, and to engage in all kinds of crafts. Moreover, I have appointed Aholiab, son of Ahisamach, of the tribe of Dan, to help him. Also, I have given ability to all the skilled workers to make everything I have commanded you. The tent of meeting, the ark of the covenant law with the atonement cover on it, and all the other furnishings of the tent, the table and its articles, the pure gold lampstand and all its accessories, the altar of incense, the altar of burnt offering and all its utensils, the basin with its stand, and also the woven garments, both the sacred garments for Aaron the priest and the garments for his sons when they serve as priests, and the anointing oil and fragrant incense for the holy place. They are to make them just as I commanded you." Let's pray. Father, thank you for equipping us with all that we need.
When we're tasked with something we don't feel prepared for, help us to trust that you will lead us through your Spirit, showing us which way to go and who you have chosen to help us. Thank you, Lord. It's in Jesus' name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旧约的出埃及记31章的1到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呼召与装备，呼召与装备。我的老板对我说，你在国际书展的工作是负责现场广播，这对我来说是个新的领域，使我不禁紧张害怕。我祷告说，上帝啊，这些事我从来没做过，请你帮助我。结果上帝提供了资源和人力来指导我，包括经验丰富的技术人员和广播员，而且还在书展期间提醒我所忽略的细节。现在回想起来，我知道广播能顺利进行，是因为上帝知道我需要什么，并激励我使用他早已赐给我的技能。当上帝呼召我们去执行某项任务时，他也会装备我们去完成。就像上帝指派比撒列去建造会幕时，比撒列早已是一位熟练的工匠，上帝还更进一步地装备他，让他充满上帝的灵、智慧、聪明、知识和各种技能。上帝又赐给他一位助手亚和利亚伯，以及一组能工巧匠。在上帝的帮助下，整个团队按照上帝的指示建造会幕，制作各种器具和祭司的服饰，这些都有助于以色列人正确地敬拜上帝。比撒列的意思是在上帝的荫庇保护之下，这位工匠在上帝的保护、力量和供应下完成了一生最重要的工程。当我们执行一项任务时，让我们勇敢地服从上帝的指示。他深知我们需要的是什么，他也知道如何并在何时赐予我们。上帝正呼召您执行什么任务呢？您可以在哪些方面祈求他的指引呢？我们要来到天父的面前，感谢主装备我们并供应我们所需的一切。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旧约的出埃及记31章的1到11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呼召与装备。圣经说，耶和华晓谕摩西说，看哪，犹大支派中户尔的孙子乌利的儿子比撒列
我已经提他的名召他，我也以我的灵充满了他，使他有智慧，有聪明，有知识，能做各样的工，能想出巧工，用金银铜制造各物，又能刻宝石，可以镶嵌，能雕刻木头，能做各样的工。我分派但支派中亚西沙漠的儿子亚和利亚伯与他同工，凡心里有智慧的，我更使他们有智慧，能做我一切所吩咐的，就是会幕和法柜并其上的施恩座与会幕中一切的器具，桌子和桌子的器具，金金的灯台和灯台的一切器具，并香坛、燔祭坛和坛的一切器具，并洗濯盆与盆座、金工做的礼服和祭司亚伦并他儿子用以供祭司职分的圣衣、膏油和为圣所用馨香的香料，他们都要照我一切所吩咐的去做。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我们今天看的是出埃及记第31章，在上一章就是第30章里，我们的神启示了制作会幕的材料和法则。那么到了第31章，神就选召了一些人来做会幕的工作，这些人都是敬畏神、听神话语的人，他们要按照在30章里神在山上所指示的样式去执行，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在第31章的第一节，圣经说耶和华晓谕摩西，意思是耶和华神提名制作会幕还有其中一切器具的工匠，就是那些个负责的工头，神告诉摩西他拣选了什么人。在31章的第二节，圣经说看哪、犹大支派中户尔的孙子乌利的儿子比撒列，我已经提他的名召他。比撒列这名字的原文意思是在神的荫庇之下。圣经从旧约到新约，我们的神在拣选他器皿的这件事情上，他从来没有废除这个原则，就是真正做神工作的人都是神给他一个特别的呼召。这个呼召并不是指全时间做传道工作的工人，而是说神要你乐意做一个侍奉他的人。所以每一位侍奉神的人，他在神的面前必须先有一个接受差遣的经历。意思是主有拣选你，给你有特别的呼召吗？在这个原则里，从旧约到新约，神是选中了这个人，神就给他一个托付，神就给他一个差遣，他接受这一个，他便可以很喜悦地往前走。如果一个人说他要侍奉神，却是神没有给他任何的托付，那么他的侍奉一定很吃力的，也会很勉强的，而且不能够持久。但若是神选召了这个人，神把托付给他了，那个情况就完全不一样啊！他一定会很喜悦的、忠心的走在神的旨意中，不会勉强，也不会不持久，因为侍奉神根本就没有什么时间限制，也没有规定在什么特殊的地点，侍奉乃是一生之久。所以在神的怜悯里，神拣选这个人，神就负他的责任，神就扶持他，神也让他有忠心，在神要他所做的一切的事情上，神就让他把整个的心思都摆在神的这个差遣里，这样的心思是不会过去的。这种心思就像神的仆人摩西，
大卫等等的，到了新约，我们就看见，无论是保罗，无论是彼得，无论是约翰，他们越侍奉啊，还越热情，越侍奉啊，他们对于自己的使命和工作越清楚，使命感也越强烈，因为他们是接受了神的差遣，同时他们在接受神差遣的时候，也接受了神灵的供应。我们看在圣经里，神不只是选召了比撒列，也选召了但支派的亚和利亚伯，犹大支派是大支派，但支派是小支派，所以神选召人跟他的背景没有关系，他们两个人都是神提名所选召的，他们都有神相同的经历，神也用灵来充满他们，圣经说使他们有智慧，有聪明，有知识，能做各样的工，这些个本领都是神的灵作为他们的供应。他们还有其他的人，那些同工们在一个帐幕里做工的，都是同样的得到神的灵来供应他们，成为他们的帮助。这就像有一些人蒙召做传道，有些人蒙召做律师，有一些人就像比撒列、亚和利亚伯一样，可以做各样的巧工。所以我们每个人都应该要认清自己的才智、志向、环境，因为这些都构成神的恩召，无论是从事工商或者是从政，这些个工作听起来好像不是在侍奉神，这是个很大的误解，因为这些个工作正像是神在教会里面呼召他的工人一样，都是出于神的恩召。就像神给摩西计划，也给工匠技巧，从事经营同木工，所以每一日我们出去工作都要有信心啊，不要怕厌倦，神既然呼召我们去做，他一定会赐给我们力量、智慧和恩惠，那么我们呢，我们只需要好好的来做，下定决心去做，依靠着主去做，这就对了。这些个侍奉的原则对于我们今天的教会，新约的教会也是一样的，在今天教会里面的执事的服事、长老的服事、传道人的服事都是一样，我们可以看到一些个真正侍奉神的人，他们在神所派定的地方做神的工作，从来不会计较，反而有了很深啊、很强烈的负担。而这些个工作最重要的，它不是只做一些个外面的工作，它是在里面和主的交通上先有连结，然后使用从神那里所得到的那一份的恩典，在事物上面来服侍众肢体，是用恩典来服侍，是用恩赐来服侍，不是根据自己的长处和爱好来做一些个事物而已。神会选这些人，让他们先在里面有一些从神来的负担，然后里面还有一个带领，就是圣灵的带领和催促。那个催促和带领，那是什么呢？我们在留意第十一节说，他们都要照我一切所吩咐的去做，这个就是山上的样式，意思就是要把神启示的心意发表出来。我们如果把这段话和提摩太前书第三章以及提多书第一章将他们合并起来读的时候，我们就能够看见在教会里各样的服事，特别是执事的服事，是这样严肃的，它不是随随便便的交差而已。如果我们真的摸到了神的心意，我们就会看见虽然是做一些个事物上的事，但这一些个事物上的事是在山上样式的范围里，就是在神所定规的范围里。从神呼召这两位技术工人比撒列、亚和利亚伯，就可以清楚地知道，我们的神并不是单单重视有神学或者是教牧方面才能的人，不像我们，我们比较偏重于尊重那些个处于领导地位的人。可是神将他的灵充满了这两位弟兄，
使他们有精巧的手艺，能够制造出精巧的物件。我们要留意神赐给百姓的各种能力。如果神赐给您的领导能力不如摩西、亚伦，那也不要小看自己，以为自己没有用。我们一定在某方面有神用得着我们的地方，因为我们都是神所创造的。神绝对不会在爱中创造了一些他不要用的人。虽然大部分的人包括我们在内看起来是很平凡的，解经王子坎波摩根说，我们的神好像特别喜欢比较平凡的人，因为他创造了许多这一类的人。感谢主，人可以看起来很平凡，但是因着有基督的内住，主耶稣的救赎与同在，看起来平凡的人却可以为神做不平凡的事，将荣耀归于我们的主。解经王子坎波摩根说，我们从事的工作若是神所指定的，我们就毋庸焦虑，都因为神必定给我们完全的装备。他又说，智慧是一种才干，聪明说出进展，照着所领受的启示来执行，知识就是最终最需要的巧工。这一切都是由于神用他的灵充满他的工人，使他们成为神神圣行动的器皿。弟兄姐妹，我们要感谢主，这是神与人之间完全的合作，才能够完成神在山上所启示的样式。在神拣选人来做他的圣工上，有一个原则是不会改变的，就是神要用的这个器皿，他生命的来源是不是清楚啊？属神的人才能够做成神的工，属神的人才能够被神的灵充满，这个比有没有才能那要重要的多。圣经又形容这些工人，他所选的工人是会使用人的思想，他们能想出巧工，又能做各样的工。所以爱神就是要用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你的神，这样的侍奉才有意义，神才喜悦。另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这两位被神提名选用的工人比撒列和亚和利亚伯，他们在一起同工做的工作是大同小异，但是两个人若是能够同心，那就非常宝贵，也因此会蒙神特别的赐福。如果两个人呢互相争斗，那么神的工作就会受到妨碍。两个人本来是一加一等于二，甚至可以等于三，甚至可以等于十，甚至可以等于一百，因为那个果效可以有百倍的收成。但是如果两个人互相争斗的话，那么一加一就等于零了。关于这一点，正如传道书四章的第九节说，两个人总比一个人好，因为二人劳碌同得美好的果效。所以您看，凡是神所托付的事工，如果我们都能够彼此互敬互爱，同心同工，互相支援，那么这个工作一定能顺利做成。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疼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求你在我们这个时代兴起合你使用的工人，
不是孤军奋斗，而是能够彼此合作，不但精诚忠心，更能够彼此同心同工，兴旺主的福音，建成神的教会。主啊，感谢你使用我们，拣选我们，让我们从心里面爱你，用我们的生命来侍奉你，荣耀你。感谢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不但愿意成为神手中合用的器皿，更愿意成为帮助别人的人，圣灵也必定会赐福于我们，赐聪明智慧，还有健康的身体，使我们全家平安，身体健康。我们在下一次的节目时间空中再会了。To feel not good enough, and it's hard at the end of the day. I need some distraction, oh, a beautiful release. Memories seep from my veins. Let me be empty, oh, and weightless, and maybe find some peace tonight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Fly away from here, from this dark, cold hotel room and the endlessness that you feel. From the wreckage of your silent reverie, you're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May you find some comfort here. So tired of the straight line, whenever way you turn, there's vultures and thieves at your back. The storm keeps on twisting. Keep on building the lies that you make up for all that you lack. Don't make no difference. One last time, it's easier to believe in this sweet madness. Oh, this glorious sadness that brings me to my knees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Fly away from this cold, dark hotel room and the endlessness that you feel. You were pulled from the wreckage of your silent reverie. You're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May you
comfort he. You're in the arms of the angel, may you find some comfort he. May you find.